男来到这里，他选中了火辣的妹妹露丝，把这个可怜的女孩拖进了集装箱里，实施了自己的暴行。与此同时的叔叔也发现了不对劲，他和姐妹们说好到了农场联络，可发觉他们根本没有按时到达，于是来到他们等车的小镇报警。然而接待他的正是那天欺负姐姐的警察。警察把这件事情告诉给老板，为了斩草除根，老板让小帅处理掉姐妹二人。偷听到一切的姐姐决心要带妹妹离开这里。很快，大胡子再次光临，看着主动示好的姐姐，他确实有点紧张。刚刚打算沉醉在温柔乡里，就被这躲带刺的玫瑰咬断了脖子。大胡子很快失去了呼吸。他们找到钥匙后解开手铐。另一边，在佛波勒工作的叔叔知道小地方的警察靠不住，于是自己开始打探情况。果然，在咖啡店老板这里知道了姐妹二人的下落，立刻着手开始调查蓝色皮卡。听说这件事的警察知道纸快要包不住火，来到集装箱这里打算把女孩们接走，可刚下车就发现大胡子的尸体，车子也被开走了。他只能愤怒的仰天长啸，但对于姐妹花来说，逃出这里并不代表胜利。